这套书籍是我们特别跟美国的史密森基金会一起共同合作的绘本，它是把他们专业动物行为学跟儿童心理学的方式去做结合，而且他们用可爱的动物去跟孩子谈生命教育的主题。它里面有40本书，有20个陆地、20个海洋的不同动物。像它在陆地的主题有一本很好玩的，他说帝王蝶为什么要经历几百英里的飞行，而且沿路产卵去繁衍它自己的后代呢？甚至呢，我们跟小朋友分享，在末日之后，红蝠究竟是如何在漆黑的夜里看到他们的猎物，并且去狩猎它。他在里面就用可爱的动物故事去跟小朋友分享，而且他在大海洋系列里面的故事也都非常精彩。他说大白鲨虽然非常的凶恶，可是它却有它的天敌，它的天敌就是另外一个虎鲸，我们俗称的杀人鲸。甚至我们跟孩子分享红鲑鱼妈妈为什么要冒着生命的危险游回上游产卵，去生产它的后代呢？他就会在故事里面去跟孩子做一个很棒的分享。它里面的每一本绘本都是用真实的画风去做设计的。它里面除了40本书之外，还有40片完整的 CD。它还有做导读手册2本，还有1本是那个小垫板。这个垫板是可以让点读笔直接点读，在上面就可以播放故事。它有一支光学网点的点读笔，有防摔的功能，可以让小朋友去做使用。那今天跟妈妈正好介绍到里面，其中有1本样书，就是这一本。五叶谷的鸣角鸮，它是用中英双语的绘本方式去做设计的，前面是英文版，后面是1:1比例的中文版，而且每一个绘本它都是用光学网点的点读笔方式做设计的，它为了就是让小朋友可以做点读的操作，而且它每一本书呢非常简单，只要点绘本的封面，它就可以进入到这一本绘本，而且如果你想要放全部的故事，你只要点这一面。他就会念给小朋友听，可以稍微听听看。C. 朱鲁兰姆，图乔尔史奈德。它会有小背景音乐。他把动物的真实叫声结合到他绘本的故事，让小朋友可以边听，而且还有那种身临其境的感觉。像他这一本正好在讲鸣角鸮，就是猫头鹰，比较小型的猫头鹰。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爸爸妈妈呢，他们在抚育他们的后代。当时的幼鸮呢是闭着双眼的，而且他们平时会遇到什么样的天敌？那他们用什么样的方式来保护自己，做保护色？甚至他还讲到他们在捕猎的时候，他们都吃什么样的一个生物？他在里面都有做完整的介绍，还有他们狩猎的动作。而且每一只猫头鹰，它们的羽毛都非常的特别哦。他在里面就会讲到它的故事。那这个是什么呢？像我们的点读笔，它有一个特别功能设计，就是它里面的图片也可以跟小朋友互动。那这个是实践。猫头鹰可吐出的球状物，这很像那个猫咪吐那个毛球概念是一样，就没有办法消化的东西，他们会吐出来。然后他就会讲到整个在抚育小幼鸮的过程。那在第几天，在第几周会发生什么事情呢？在第3周的时候，幼鸮终于睁开了他们柠檬色的双眼。它里面用非常优美的文词去跟孩子做故事的一个分享，甚至呢，他们长大了，哇，已经长得跟爸爸妈妈一样了。那他们开始学习飞行，在他们学习的过程，意外却出现了。发生什么事呢？大雕鸮竟然出现了，这是他们的天敌，这是比他们大1号的那个猫头鹰，他们平时都狩猎那个鸣角鸮，然后呢，他们妈妈挺身而出呢，把大雕鸮引诱到森林里面，因为他们体型比较娇小，可以穿梭在森林当中。在千钧一发之际呢，妈妈还是安全的回到了幼鸮跟爸爸的身边，甚至他在绘本的最后很好玩哦，他要去跟孩子分享关于鸣角鸮的小知识，还有它的词汇，包含在图里可以跟点读笔互动的地方。它里面的每一本书都用很精致的方式去做设计，陆地海洋的全部都有。